估计林更新自己都想不到，只有和赵丽颖合作，他才是最有魅力的时候。四月刚靠着和赵姐的《雨凤行》被网友夸成了翘嘴，六月就因为演了方协文，荣获渣男美甲哥的称号。不再讲了。为什么？不过你还真别说，这么招人恨的角色还必须得让林更新来演，毕竟被网爆的时候没有任何一个黑粉能在他的嘴下安然的离开。想当年林更新给自己对黑粉，大半夜和黑粉大战300回合，直接一夜成名，他甚至给粉丝说，你们去睡让我来。这一晚上他根本就不敢睡，生怕别人以为他认输了。咱就是说，不得不佩服东北人的语言天赋，林更新一个人对黑粉对到凌晨5点，骂人还不带重复的，没有一句脏字，但句句戳人肺管子。黑粉说，掰苞米去吧傻子，他说，你像一条死了3个月的带鱼。这句话从此成为了一段佳话，主打一个先对过瘾再说。别说是黑粉了，这歌急起来连自己的粉丝都对，粉丝催他赶紧进组，反内卷的林狗直接对，杀你倒数第一天。只能说在林更新的评论区里说话要小心点，不然他真的会顺着网线来骂你。不过林更新为了这个角色还是付出不少，林更新在形象上进行了精心的准备，他根据角色的设定，通过化妆、服装、发型等方面的调整，使自己更加贴近角色的形象。他努力把握角色的内心世界，为塑造一个立体真实的方协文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林更新通过不断的努力和尝试，成功的完成了这一挑战，为观众呈现了一个不同以往的、更加成熟和深刻的林更新。